家己来地久个人，因到底按怎咧唱歌，真正台湾人咧唱歌，参咱我听着拢无共款的，咱来听台湾人咧唱歌。这个歌词就讲国境，这个国炸，迄个国炸，水井。 古井袂当离开花塘说，嘛较老个拢知影，花塘还有迄个说啊，所以袂离开花塘说。啊，小年晚歌呢，袂离开大心的情人，迄情郎啊，袂离开大心的下阿哥啊。离爸离母拢无要紧，若离开我大心的，我头壳会晕。迄第一首就是伊咧一个小姐的心境。第二首讲树，伫东石遮采落着，讲树啊开花黄好好，树啊东石树啊上在济就是迄个果叶树的树啊，迄开花拢红色的。讲小娘仔若要嫁后五姑哥，就是五姑迄个所在诶查甫人吼，因为啥怎？因为五姑的火簪有咧讨，簪就是咱咧背簪背迄种簪，有咧讨掠，有咧讨海。要食迄个公鱼咧，半千颗，半千颗就是像安尼。 按怎样讲，各位太太大家拢了知影，要偌半千颗。这首歌咱了解到，因为这个叫做会使讲是非常良好，是台中师范学院的语文教育系、语文系的学台生的，咱谢同学来咱演唱，谢同学请。古井袂离哦，花塘锁。 小年仔你若袂离是大心过咧，离爸若离母是无要紧啦，想着我大心的哦，是头较紧咧，树仔来开花啊！ 小娘仔要嫁啊，五姑姑啊，五姑的好簪有咧讨，要食迄落公鱼啊。